是呜呜，它不敢咬，看到吗？啊，看到吗？它还是不敢咬。那像这种情况，你要纠正它，怎么纠正呢？看到了吗？现在你就要开始纠正了。我就上次拿那个，他不是把我推药，我就拿那个花可能打了一下，把打的不停的流鼻血。就要这样子。你现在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看，纠正他当下的这个问题，什么时候？记住有一点，就不能让他发出呜呜的声音出来。其实很简单，就比如说他现在呜啊，提一下，对吧？再呜啊，抽一下。什么时候呜，什么时候抽他，你得压制他。记住，就他有一点点，你就得搞他。你看他为什么到我这儿来？他没有像在你那么厉害了。他到这儿来以后，首先大狗，他就是再凶，他看见大狗他肯定害怕的，这是必然的。其次，肯定也是我拉着，到我这儿来了以后，我的气场也比较足，我能压得住他。你气场稍微弱一点，你压不住他。但是我现在要教你啊，你现在要学，你得学，你不学不行。你不学，这个狗在我这儿再怪，回去到你那儿原形毕露又出来了，那怎么办呢？你现在要学会，你不能害怕，明白了吗？你现在你现在我叫你来，就是让你要学，啊，让你要学。几天我每天出来这个时候，我就是那样子，我就按你说的那样子。他刚开始1个礼拜还能好一点，最后就不行了，还是该咋咋。不行的是因为什么？因为你一次比一次轻，你要一次比一次重，明白了吗？就是狗的内心变化，它会内心愈演愈烈的时候，你要一次要比一次重。你看呢？看我现在怎么搞它的啊？你看着啊，它不能呜。走，就这么简单。就它一旦有呜的声音出来，你就得压制它，不用那么多废话，直接就抽过去了。呜什么呜呀？过来，叶子过来，叶子来，叶子过来。他居然在小区，离得远远的就看见人家狗就开始。不要去害怕，不要去切这种场景。你越害怕的，你越切这种场景，它越容易出现问题，对吧？你看它现在有什么问题啊？来，过来。不能那呜啊！你看，这就对了。呜什么呜呀？不能呜 ，no， 就这么简单，就是这样子。呜都不能呜一下，一下都不能，明白了吗？平时在小区看见狗了啊，然后人家从那边走，我开始我还就是跟我说的那样，就是人家往这边走，我也就往这边走，我就意思就还遇见嘛，然后阻止他嘛。开始几天还好好，之后就不行了，我就不能往一块来拉着走了。你看现在这个尾巴状态，来，尾巴状态看到了吗？它尾巴有过这样子吗？没有。对呀，那这就是问题呀。你看它尾巴这样子，它就好了。你看，坐下，来过来，看到吗？我讲过了，狗的尾巴就代表狗内心的变化的，它现在就怂了。我在家从来没有那样夹着尾巴。对呀。尾巴扎的高跟啥样？它现在怂是因为什么怂？它现在怂是不是很狗？我刚才刺激它的，我就抽它几下，就是这样子。记住了，你不能让它有一下呲牙咧嘴，什么时候嘴敢呲一下，当就过去了，知道吧？就这么简单，明白了吗？就是它从每一个我们叫微行为的变化，那就是预防狗的坏行为、坏习惯，就是提前去制止它，提前去纠正它。那你现在呢？就是它都开始大开架了，你再去制止它，就是它刚开始，当过去了，当又过去了，知道吗？你要记住，一次比一次重，一次要比一次狠。我们要讲的什么？就是纠正狗当下的问题，3个字：快、准、狠。快，什么要快？速度要快。就是你纠正的时候，你不能磨磨唧唧的，速度要快。准是什么？出手要准，知道吧？出手要准，你的就是不准，狗把你咬了，啊，狠就是要一次性到位。我都没防，我没想着它对，胡塞，然后我看见人家那边走过来了，不是跟前有排队的嘛，我和爸就是他要往过扑呀啥，怕把别人碰了吓了啊，然后我就往回这样拉了一下，他还没咬呢，往回拉了一下他。所以这就是问题啊！问题就是你平时对于这个狗的状态，就是你平时就得让它怂一点，看到吗？就是爱比较多。我们现在叫你把爱去掉，你现在要严要狠，知道吗？啊，严字当头。